海边新娘，古战场。无偌久，朋友为海边行落来。伊是带只大汉的海人，因为讨趁走去台北做文教事业。伊是一个肯学肯做的人。有一遍开讲，我和伊熟悉。伊的粗勇甲强韧，表现出海人突出的性格。我受邀请前来，主要是为着世间友情的感召，而且我也愿意来探望伊的故乡。无的确即遍拜访，我会当了解朋友伊真正的性命源流。伊看到我真欢喜，哈哈哈笑出声。阮共做行过日照下的槟榔林，骹底的沙实实簌簌，行到一块大山乌石边，伊只剩店头前一块石碑，真得意来甲我讲：虽然你伫遮住一暗，毋过你一定毋知影你是来到啥物所在。啊，因为伊的提醒，我才看到即块石碑顶头写的物件。大概是伫讲航海时代七个乌罗，因为反抗荷兰主人的压迫，战死伫此地的故事。我惊一条讲，啊，我大概是互美丽的景致迷去啊，想袂到遮也有遮尼凄凉的往事。哈哈，伊为海边行过去，讲美丽的景致，你要看即款景致坐落。你捌去过石门无？石门也伫遮附近。哦，一定真水乎。迄当然，遐的山，遐的牡丹社是历史上的古战场咧。古战场，即个故事我煞真想要来听。毋过，伊并无甲我讲起即个故事。伊搁指海边南边较远的一位所在，讲伫迄搭浮出水面，水雾大条迄角仔，互做北势海边，伊含浪北海边景致共款。阮遮的景致甲淡水迄边比较起来，啥款？真好啊！遮日头较炎。嘿啊，迄当然。伊搁一摆真得意直直讲，淡水古早是英吉利人拍赢了后组占的所在，毋过无人知影，伫北势海边，遐捌走袂过英吉利人。哦，是安尼。我点头讲，这我相信，遮尼水的所在一定有伊无平凡的往事。来，伊无搁再讲啊。指迄撮伫水面上的路，讲，咱来去啦，为遮撩水过去，倒到村内。阮小妹今仔日是新娘咧，啉酒的时阵，我才搁讲阮南部的传说互你听。好啊，我讲。